仙丘，疑似仙传出风采，鬓边白，明晃晃，走起路来颤悠悠，哦，颤颤悠悠，真呀似仙，只找的什么龙脸头，芙蓉面，眉如远山秀，星河眼，流星儿透，看那鼻梁骨儿高，像衬着樱桃，小口咬似一。身穿的本是红袖衫，他金边又把名字儿扣，周围是万字不好扣，还有个十字结带孔绣球，那套小衬衫他的袖口有点瘦，他穿了一阵装，抬了一抬手，稍微一用劲儿脱了一头袖，十指尖如笋，他能百思不灵哦，人家生就一生你灵巧的手啊，巧妞生的这位巧丫头，下身穿八虎裙，也白就是一线儿招，俱都是锦绣罗缎绸，裙下边又把红线儿捞，满帮是花金丝线锁口，无水的丝绒身不由把人收，巧手难描，画也画不就，生来的巧，行当风流，行风流，动风流，行当怎么那么风流，猜不透，这位好姑娘是几时休，每天仙还要比她丑，常见她也害羞，年轻的人爱不够，就是你七十七八十八九十九连忙搂着点了，他那个闪月在这点头，世界上这个样的女子真是少有，这才是窈窕淑女，那君子好逍遥。